不是谈什么你要让他自己咳，什么时候咳得出来？那孩子先要做口腔镜。你看这里面的舌苔，现在看起来是又黄又腻，而且沾了很多衣服的纤维在里面。关键是什么呢？把下巴压住，棉签伸进去哈，要刮拭它的舌苔，你可能稍微使一点劲，孩子有点想吐的感觉。我刮了几次了还这么脏。侧躺着，这个动作很重要，痰可以这样流出来。是这样子，在口腔里边转一转，你就会觉得有想吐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对于孩子来说，我通过这个方式，把他的痰通过呕吐的方式诱导出来，叫排痰。对这个年龄的小孩子，他是不懂吐痰的，但是痰堵在里面的话呢，里面的栓子就会导致孩子出现继续发炎的情况。伸进去，好，里面你看，手术动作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好，不要太深，轻轻刺激一下，轻轻的刮拭上臂就可以了。你看又跑咳嗽，你看这下来的是啥？口水和痰，黏糊糊的。这个时候拍下背，往里面拍一拍。再来一次，轻轻的哈。来，你看，这不是痰什么？你要让他自己咳，什么时候咳得出来？你就照我这个方法，鼻子里面的痰也会出来，肺里面的痰也会出来，很快的。他也不用吃药，吃药的话孩子会伤到又受不了。这个动作其实你要注意几点啊。如果孩子当时看到脸色不好了，卡住了，别再拍了。另外的还有就是不要太深了。太深的话把腰后给戳烂了，我就是轻轻的在那个腰后面扫一扫，就是这种轻轻抚摸的动作就可以了。